藕粉桂花糖糕，入口香甜，皇上尝尝。以前梅庄宫里的这个藕粉桂花糖糕做的最好。斩断情丝心又乱，千头万绪人成手让江山低眉你惦记着我爱吃枣梨山药糕，我可是记着你有了身孕不爱吃太腻，特地做了口味清甜的藕粉桂花糖糕的，快尝尝。这么多年了，还是姐姐做的藕粉桂花糖糕最好吃。